曾经的渔夫变成了血腥的猎人，曾经的防身棍棒变成了捣毁鸟巢、屠戮幼鸟的帮凶，曾经种地的农具变成了掩埋鸟蛋的工具。人鸟势不两立的背后，到底暗藏着何种隐情？这里是一片蒙古高原上的草地，谁能想到，就是在这样的土地上，竟然有着一片像海洋一样的地方。这片海就是我国与蒙古国的界湖——贝尔湖。在每年春季，一大群鸬鹚从南方飞到这里栖息生活，这里鱼类众多，非常适合它们繁衍生息。它们在湖边的河流入口附近安营扎寨，巢穴则是利用干草和树枝搭建而成，在河岸上延绵几公里，守在蛤蟆的喉咙，去吃里面半消化的鱼。由于周围食物充足，天敌又少，所以它们在此生活得十分安逸。倘若没有人类的干涉，这里简直就是它们的伊甸园。然而，在这个蔚蓝的贝尔湖，生活着一批蒙古渔民，他们生活贫穷，没有可以饲养的牲畜，仅以捕鱼为生。每天清晨，蒙古国渔原来是死了的鸬鹚，满满的战利品，每个渔民脸上都洋溢着胜利的微笑，这是他们今天一次猎杀的成果。就连每只鸬鹚胃中的鲜鱼也被挤出带回，人鸟共存的脆弱协议被无情撕毁，猎杀成了他们每天必做的功课。紧接着，几名渔夫轻车熟路的再次回到船上，直接来到了河口地区。正当我们以为渔民想赶的是鸬鹚集中筑巢的地方，只见渔民们手持棍棒或战利品，像这样的闪电行动，每天最少能猎杀50只。可对于日渐减少的鱼群，渔民们认为捕杀的数量远远不够。为了斩草除根，渔民们不忘挖坑，皆是侥幸逃脱的鸬鹚雏鸟。而他们明天还能如此幸运吗？可海面正在辛勤捕食的妈妈们，正在努力争取多带回一些食物喂养子女。如此，渔民通过捕杀解气了。但这片湖自古以来就是鸬鹚的繁衍栖息地，因渔民的介入，打破了他们固有的生活秩序。此时，河岸变得一片狼藉，巢穴变得支离破碎，甚至听不见一声鸟鸣。鸬鹚们不仅失去了居所，还得忍受丧子之痛。然而第二天，湖面上黑压压的鸬鹚又开始出门觅食。为了活着，他们必须去捕鱼。注定这场人与鸟类的冲突不会就此平息，人鸟和谐共存，任重道远。